音乐之源。最初的音乐的记载与乐器的发现，音乐蕴含着丰富的文化和历史内涵，以其独特的艺术魅力伴随人类历史的发展。然而，音乐的起源仍然是人类历史上最大的秘密之一。从字典或者百科全书可以看到，英文 music 一词源于古希腊语的 mosaic， 亦即缪斯女神的艺术，被定义为宇宙文化 culture universal。 而中文的音乐二字定义，许慎说文解字解释为音，声也，声于心，有节于外，谓之音。认为音乐和声音的区别在于音乐需要透过人心去想象和创造。我们可以从不同的文献和考古挖掘中看到对最初音乐的描述。圣经早就提及音乐和乐器，创世纪四章二十一节记载，亚巴的兄弟名叫尤巴，他是一切弹琴吹箫之人的祖师。尤巴字义是溪水，他是音乐行业的祖师。琴指竖琴，箫指笛子。中国1986年出土文物中最早的乐器是贾湖骨笛，又称贾湖骨管，出土于贾湖遗址，距今约9000年至7700年，位于中国河南漯河市舞阳县北五渡镇西南 1.5 公里的贾湖村。贾湖骨笛以水鸟的齿骨锯去两端关节钻孔而成，长 22.7 厘米，多达7孔，个别有8孔。维基百科关于贾湖骨笛提到，中央民族乐团笛子演奏嘉宁宝生进行了吹试，认为这支骨笛的音阶结构至少是清商音阶六声，也有可能是七声音阶具备的下指调音阶。古希腊在很早的时候就有了自己的音乐，这一时期音乐、诗歌和舞蹈是密不可分的，但是由于种种原因，古希腊的音乐很少有留存的音乐实录。作为历史悠久的文明古国，同时也是欧洲文明的发源地，古希腊时期的乐器主要有弦乐和管乐两种，如拨弦乐器里拉琴和基萨拉，以及吹管乐器阿夫洛斯管。里拉琴是一种重要的拨弦弦乐器。从贾湖骨管的时间定位是大约公元前7700至9000年，和西方音乐一样，从文献还无法知道那时音乐的具体形式，但是从考古中挖掘的乐器和图画可以推断，人类早期有音乐活动，有弦乐和管乐器，很可能是因为当时乐律还没有制定，无法用文字或者记号记录并确切地讲明这些音乐，但是有音乐，同时也揭示了一点，人类有音乐的本能，才会在还无法描述音乐时就已经追求音乐。有关贾湖骨管有一篇题为为什么中国有自己非常独特的文化，对中国和世界各国大量的考古做了极其深入的研究。作者指出，在中国的天文学最迟在9000年前的贾湖就已经开始了。有研究发现，河南贾湖文化有天文观测遗址，有观测日影确定季节的工具古叉骨笛，骨笛演奏出完备的七声音阶，而骨笛孔的确定就是来自观测的日影，可见根据天文度量定孔骨笛的孔产生了音乐该有的音。这些通过观天而找来的不同的音构成了远古时期人类最初的音乐。文章还列举中国贾湖以外的古代观天台，以及西方早期不同时代的观天台，可见人类早期的都是观天寻找规律。因为天体运行是有恒定的规律，人类所涉及的东西可以观天找到其中的规律和奥妙，观天寻律历，观天寻音乐。骨笛原是观天仪器，从这些研究图解可以看到，小孔是日影在不同时间的刻度，也就是地球、太阳等星球运行规律的记录。由此可见，一，人类有音乐的本能，所以去探求音乐；二，构成音乐的音根据日影，也就是天体运行的律而来，并非产生于语言中语音高低。为什么中华文明是唯一真正古文明？文章的论点是因为中国历朝历代都非常重视观天。河南郑州青苔遗址发现了仰韶文化中期5000多年前的北斗九星遗迹，在内蒙发现有5000多年前的红山文化北斗七星岩画，陶寺遗址有4000多年前的冠星台遗址，有侧影龟齿，此后下有青苔，上有神台，两州秦汉魏晋有灵台，河南登封的观象台从西周一直沿用到元代，明代南北二京都有天文台，管理天文观测的机构，两州秦汉魏晋虽有太史令，唐元明清有司天监钦天监，国家主导进行的天文观测一直延续不断，这在世界上是唯一的，天象一影，地象一响。
中国古人通过律管把天象与季节时令音律有机结合在一起，这在世界上是唯一的。琴棋书画，琴排在前，因为琴代表的音乐是与天文关系最密切的。这样的联系，世界上其他任何地方有谁想得出来？可见，观天越早知道的越早，观天越广泛得到的越多，观天越仔细得到的越精确。二、乐律的建立。中国音乐的起源最早大约上溯到黄帝轩辕氏时代。根据战国时期的著作《昌氏春秋》中记载，西皇帝令凌伦作为律。根据传说，凌伦来到了昆仑山，在谢西之谷砍了12根竹子，削去竹节，做成了一端开口一端竹节闭合的12根管子。起初吹奏出来的声音并不好听，正在这时候，天上飞来了一对凤凰，凤叫了六声，凰也叫了六声，那声音美妙极了。于是凌伦便根据凤凰叫声的启示制成了12根律管。中国的三分损益法记载最早见于春秋时期管子，地云篇肯定了这个记载。这是关于弓指伤于角五音的记载联系在一起的。到吕氏春秋音律篇又开始与关于黄钟林钟等12律长度规范的记载联系在一起。按三分损益法声律的次序，求上方五度音之律古代称为下声，求下方四度之律古代称为上声。从一律出发，下声五次，上声六次，便可得出12律。但吕氏春秋只有声律方法而无具体数据。淮南自后者延续这个方法并计算了12音的数据。黄钟 C,林中聚、太簇地、南吕哀、孤显翼、英中壁、蕤宾生的、大吕生 C, 夷则生聚、家中生地、无赦生哀、众吕生翼。有一篇乐律与历法相交下的产物，律历志对中国的乐律与历法有深入的研究。指出，从汉代开始，一些历时较为长久的朝代几乎都在其正史中撰有律历志。班固的《汉书》是第一本记述有律历志的史书，在此之前的史书都是将乐律与历法分为两个部分，他将《史记》中的律书和历书合并，创造了律历志，放在诸志第一位。从此兴起了持续长久跨代绵延的律历合一思维。后《汉书》《晋书》《宋书》《魏书》《隋书》《宋史》中也有律历志。明代的落魄王子朱载堉的早期著作中有律历融通一书，详细解释了律历两者间的关系。西方音律 Pythagorean Tuning 的起源，从古希腊哲学家数学家毕达哥拉斯公元前570年至公元前495年是一名古希腊哲学家数学家和音乐理论家，毕达哥拉斯主义的创立者。他认为数学可以解释世界上的一切事物。毕氏曾用数学研究乐律，而由此所产生的和谐的概念也对以后古希腊的哲学家有重大影响。他的理论中包括音乐宇宙。音乐宇宙又称音乐的普世性或天体音乐，是一种古老的哲学概念，从相关比例在运动的天体上如太阳、地球、月亮等星球得到音乐的律。这种音乐并非通常从字面上理解的声音，而是一个谐波数学的概念。毕达哥拉斯首次发现音调的音程是按弦长比例产生，和谐的声音频率间隔形成简单的数值比例。在一个理论被称为和谐的天体，毕达哥拉斯提出太阳、地球、月亮和行星都散发着自己独特的轨道共振声。在他之后，德国天文学家、数学家约翰尼斯·克卜勒 ,1571 年 ,1630 年是17世纪科学革命的关键人物。他最为人知的成就为克卜勒定律，他的著作有《新天文学世界的和谐》，其中第三部分讲述音乐和声的原理，第五部分是行星运动的和谐。律历志又指出，
立法自然就是为了配合人们日常生活的需要，根据天象而制定的计算时间方法。简单说，就是根据天象变化的自然规律。简而言之，中西方音律的制定都是根据天体的运行，虽然运用了方式不同，在相互毫无沟通的情况下得出一致的发现，并且和更古老的传说中的音律是一致的，不多不少都是十二音律，顺序一致，音程关系也是一致。再进一步，1972年我国湖南长沙马王堆一号汉墓第一次发掘出公元前150年以前的一组律管，这是能发出高低不同的标准声音的12支主管，其中最短的 10.2 厘米，最长的 17.65 厘米，孔径约 0.65 厘米，管的下端皆书有黄钟、大律、应钟等音律名称，不仅为我国古代以管定律说提供了新的证据，也是世界上所有的有关的音乐起源的说法的证据。音乐起源的说法包括圣经中创世纪4章21节记载，亚巴的兄弟名叫尤巴，他是一切弹琴吹箫之人的祖师，以及昌氏春秋中记载，西皇帝令凌伦作为律，制成了12根律管，中国的三分损益法，以及西方的五度相生律。另外，律笛以长度不同的主管得到不同的音高，可以很自然地联想的古人也把律笛的长度同样的比例作为弦长，得到弦乐的各个音。古人以同一个原理得到了管乐器和弦乐器。另外，声学的发现也得出一个律，纯律，纯律均基于自然泛音音程。泛音是指分音列中除了基音以外的任何一音。当一根弦或空气柱整体振动而产生基音第一分音时，在该基音上发出的微弱的音，如果分成几段振动，就会产生一些泛音上方分音。听者一般能够清楚听到基础音，很专心时能听到泛音。泛音列是分成等分的部分而产生的。振动的分段越小，泛音的音高就越高。各上方泛音的频率与基础音的频率形成简单的比率，例如2:1、3:1。有些乐器能产生非泛音列中的泛音。纯律中的每个音之间频率关系都是有理数，因而在这种音阶中，和声较少产生廊音，也就是不协和音。基于声学物理的纯律不仅肯定了从不同方法得来的三分损益法和五度相生律的科学性，它的理论也为和声 harmony 的建立提供理论依据。最初几个泛音结合在一起能阐述和谐的共鸣，比如最初四个泛音构成了三和弦。我们也看到，人类在大致相同的时间都在寻找什么是音乐正确的形式，都在探索音律，也都找到了音律，因为都是从同一处天体运行的律，所以找到的是一致的音律。既然音律来自于太阳、地球、月亮等天体运行的律，我们看看这些天文的律。一天的定义，日轨上影子连续两次扫过12点刻度的时间间隔是一天，影子旋转了360度是24小时。星期一词的起源与古巴比伦有关，在公元前6000至4000年，当时苏美尔人发现月亮由月满到月亏，再从月亏到月满正好是7天，为一个周期。月是一个时间单位，在阳历中是月球的自然轨道周期，一般只说望月，约等于 29.53 日。年也是一个时间单位，阳历又称太阳历，最早出现于6000多年前的古埃及，位居地球围绕太阳公转轨道位置，或地球上所呈现出太阳直射点的周期性变化所制定的历法，为 365.2421897 日。太阳、地球、月亮天体运动的规律中得出，一年由12个月组成，一个星期有7天组成，一天由2个12小时组成，这些都是不断循环的。
所以年月日是一个太阳、地球、月亮相互运行时所产生的。音乐十二音律就体现了这个运行。无论从天文观察、宇宙运行、声学的原理得出的都是十二音律。如果是人为的话，会有多少什么样的律呢？根据以上的表可以看出有6、15、17、19、22、23、24、31、34、41、53、58、72、96平均律等等。虽然这些音律有人创造也有作品，但这些人造音律无法产生丰富的音乐，无人跟随。三、音阶与调式。在人类得到音律这个宝藏开始后，开始了人类音乐文化的繁荣。因为这个十二音律不仅合理，孕育着无限的可能性，也简单易懂，按顺序连续的选择一部分音就能组成一个音阶。黄中 C、 林中 G、 太俗 D、 男女 I、 孤弦 E、 英中 B、 蕤宾声 I、 夫大吕声 C、 夷则声 G、 家中声 D 等于降 I、 无舍声 I 等于降 B、众吕声 E 等于 F。 中国的五声音阶宫、商、角、徵、羽，西方的七声音阶 C、D、E、F、G、A、B 构成大调音阶。中国的音乐文明可以追溯到秦汉时代的乐府，甚至更早。相应的，西方的音乐文化可以追溯到中世纪，甚至更早。中国的五声音阶和西方的七声音阶的建立都是同于一源，同一个方法，只是选择的数量不同。以其中不同的一个音为主，就可以建立色彩不同的调式。中国的宫、商、角、徵、羽5个调式，西方的7个调式 ：Ionian、Dorian、Phrygian、Lydian、Mixolydian、Aeolian、Locrian。这些调式色彩不同。春秋战国时期成书的《管子·地云篇》讲得很生动有趣，他说：“凡听徵，如父使爵而骇；凡听羽，如马鸣在野；凡听弓，如牛鸣炮中；凡听商，如离群羊；凡听角，如炙灯木以鸣。”在西方音乐中也是常用其中5个 Lydian 和 Locrian 用的比较少，可能是因为这两个调式中第一和第四，或者第一和第五个音形成增四或减五不协和音程。调式音乐在中国一直长期运用，在西方运用在中世纪和文艺复兴时期，大致到1600年。在这些年代中，人类创造了大量的丰富多彩的音乐。请继续观看后面的章节。四、调性音乐。五、十二平均律。六、历史文献、考古验证。七、数学与数字。八、与其他音乐起源理论的比较。九、其他多种学科的研究。十、历史伟人的观点以及世界上最聪明的民族的见解。十一、其他细节。十二、归纳与推论。